潜藏已久的慢性疾病引爆瞬间让人措手不及。阿嬷有很严重的贫血，头晕晕到让她跌倒，急诊医师帮她一检查，大肠癌一期，大肠癌初期症状其实就是贫血为表现，她的肌肉量是低的，走路可能走没十分钟就要坐下来喘一下，后来就是忧郁症，都不想出门，自己在房间里就。对，今天晚上9点，东森超市33频道 ，Hello， 你有事吗？